教育部2006年公布大陆拼音，也若这套拼音方案伫咧马来西亚也有人提起用。伫咧马来西亚伫咧1980年代也有讲华语的运动，所以即马会晓讲福建话少年人嘛是愈来愈少。伫咧马来西亚嘛有一定有意识的少年家，有设一个80福建话协会，就是用咱台湾的这套大陆拼音，希望会当甲母语扣回来。 學人數學渣，係渣，係咩啊？好渣過我，渣過我，渣過我嘅，係咯姐。個內就。伫邊城的菜市啊，用練等的福建話甲反來講話，這會當講是邊城的華人一定要有的生活技能。在小學的時候，就是我們的華小啊，就是它會規定說嚴禁說方言，所以變成你在日常生活當中，你就很習慣用中文，那反而方言就越來越少。 李憲興佇中寧獨立中學教冊，前10年前就豆豆解讀講福建話，也閣有廣東話禁令。你去一樣嘅 7-11咯，加大間是不是？啊，加大間，加這物件，加這物件。老師教課除了必須跟大家解釋的，一定要用大家共同能理解的語文。但是在個人聊天，你們可以去使用。看到福建話漸漸落冊。 2014年，一群台馬的青年成立檳榔福建話協會，因去拜訪馬來西亞、新加坡等等東南亞的國家，甲民眾開講的畫面錄起來，再個用文字來記錄。咱主要就是愛甲當今這個福建話，錄起來咯。然後錄起來了，咱就拍做文字咯。主要咧，咱是用大陸咯，台灣的這個羅馬字啦，會支持無相所在。你走緊咩？嗰是滑板車走緊咩？ 要就是滑板車。那每一個事情，每一個人都在做的話，它就不會那麼快隨着時間的消失。這個福建話就是需要去推廣好，啲少年的人去認白伊正的台語話，正的母語。深深感受到福建話重要性，有一群人透過記錄語音、保存文字，要甲家己的母語找回來，要讓福建話繼續。 講落去，記者綜合報道。